个很好玩小游戏，对，它是友情破坏游戏，就怕玩玩那个都不是朋友哎。不然就是先开始试试看啊，好啊，我们先试试看一个。就是先看看操作有没有问题，可以吗？不行哎，哦，可以。哎，你动吗？可以了。嘿呀，空白键跳。那我会卡屏幕，这个要叠3，不要叠，对，这要叠，不然你怎么过？要叠着跳。等一下，然后才叠着跳不好跳吧？叠着才能跳啦，不然不够高，你知道？你这样过不去啊！你看，这要叠4个啦。再来，可以吗？不行，你要踩在蓝色头上，踩在头上，然后冲过去跳。有，你可以踩那个，好，这样就过了。它就是要叠高，它是一个要叠高的游戏。你看，OK，4个人踩上来，来，过来，不要动，不要跳，哎呦，你们过来啦！现在升到最高，不是啊，我们上不去啊。这个他要4个人都踩在上面，走 ，Go，对，要按上，在门里面按上，对，就是这样。对，要默契，还要4个人一起过关，他才能完成。自己要记得什么色？对，自己要记得自己什么颜色呢？等一下，这个不行，你们不要走，完了，先看一下，这边要叠一叠，5个人踩一起。等一下，一抽，好，叠下去。你们不要踩着白色那个，叠好再踩，叠好再走，然后那个再一个踩在我头上。哎，对，踩我头上，对，这样，好，绿色去上面，小孩子最上面，对，这样。然后我们站直一点。啊！我们可以。笑死！这没那么难吧？来，叠起来，绿色上去，蓝色再上去。哎，绿色那个红色动一下，让绿色走。然后对，让上去，对。然后那个让我上去，不要动哦，你们不要动哦。蓝色回来，好，可以走了。黄色动，其他人不要动。OK， 顺走。OK， 赞啦！好，那个钥匙红色，黄色开门。好，对，就这样子，进去。好，过关。哦，就说这没那么难嘛，现在才第2关嘛 ，OK 的啦。现在特价81块而已，最多可以8人连线。来一个上来，一个上来，对，来踩我头，放我踩你头。哦，来，对，来，就这样。好，来，上来，走。对，好 ，OK， 拿钥匙冲，9秒，快，钥匙，不要挡钥匙，来，绿色开门，黄色，你们不要抢钥匙啊！后面抢钥匙，钥匙碰到人，他就会跑过去那个人的身上。来，快！对，不要抢钥匙！快！可以，这样快！来，赶快！好，回来！你们在搞？走！一抽，我们后面先叠一叠，往回走，前面的往回走。好，快！这个会粘到。开门！进，小朋友进啦！在干嘛？
很故意。剩2秒，1、2、3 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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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， 红色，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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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， 红色。好，喊3、2、1就走哦，3、走2、啊！ 1，走，快，有了吧？看进去，就说可以。要越写，对啊，越写越快。问你要走距离是更短的、你会要花时间是最少的。你看我垫底马上就过了吧？踩习惯了。啊，小心啊！好，一个过。哇塞，这个好难啊！哎，这好难啊！这个开始难了。这要抓一下距离，真的。抓好，冷静。小峰，靠！对，你把我踩下去哎！看我懂英文，我告诉你都动不虚了。上去，过，对，好，过，快呀！好，一个一个来，一个一个 ，Go， 好，跳，小心，没事，一个一个来排队，那个距离，排队那距离要抓哈。对，排队自己抓距离，好，排队过，跳，然后前面不要卡哦，没有卡好，啊。不要卡人哦，好，对，来过去就拉距离，对，好，来，踩高跳比较简单，是这样。踩高跳吗？啊，那个真的不会跳的人踩人家头。好，欧洲爬上去，踩绿色头，你两个到底在干嘛？对，哎，对，这样子，对，绿色会跳吗？好，这里没办法高跳吧？这里可以啊，可以的啊。你往前一点。红色的踩到黄色头上，对，就是这样。绿色 ，OK， 绿色踩黄色头上，然后再踩红色头上。哦，对，就是这样。好，OK 吗？好，风进啊！再来，看这压力好大。黄色可以吧？开门，哎呦，好危险，好好危险，来，红色会跳吗？我回来救你吗？啊，来我头上有，点危险，有点危来，险。踩到头上，对，这样可以，哦，对，好，绿色的。进去！你不要卡在这里。进去，好，绿色会跳吗？还是我要救你？啊，哎呦不要，差点卡到好，来进，绿色 ，OK， 过关。哎呀，要踩头早说。多了的俄罗斯方块，这有点默契哦，来，那一根可以插中间好不好？可以插中间。闹哦，俄罗斯方块，长的去旁边啊，来不及，长的去旁边。啊，来不及。没沟通好。就是你们看到那个位置可以塞的，赶快塞，长的好，长的不要这样，长的要削呢，长的要每个人想的不一样啊，看的位置都不一样。人家爆了啦，要爆了，超好笑的。哦不，长的很好用，好不好？你们这些长的，你们可以不要往下按嘛。如果真的还不确定，你们不要那么快冲啊。可以转向，你们知道吗？可以转向，方块是可以转向的。你们是不是没有玩过莫斯科是方块？我是会不卡啊。这个这要指挥，重来。然后再来一次。
样把它变成一栏，好不好？平的放好，好，平的放好，平的放好啊！对，然后对，这样子看。这是在干嘛啦？不要卡我！小风不要动。3的横的过来，横的，哎，好，我这边来，好，去旁边摆，横的那个三格空格，好，我自己放，好，你放，啊，我放，哎，绿色，好，这边我动，不要，黄色不要，好，算了，好，你这边，来，好，这边我擦，好，转向。对，啊，这个我来，然后这样子刚好啊，对，就是这样玩哈，这就是俄罗斯方块啊，对，就是这样，来，这样，对，加速了，嘿，这样，横的，自己找位置插，哎，对，这样，嘿，对，这样，转向，再一个直的来这边，来直的过来这里插，好，然后这边我横的下来，哎，不行，好，再，可以，哦，过关了，赞呐！我的操场真好用，要是没有游戏这些对话，怎么了？我对话不很正常吗？俄罗斯方块长的不是很好用吗？请顾好球。你那个放那一颗在那边是要当备用是不是？对啊。小心啊！这个加速很可怕。顾好了，哎，接球就是别，看小心，那夹住都没有用，它的动向是一样的。顾好它，对，我就不要让球掉下去好，不要让它掉下去，对，这一颗有，快开门！小猫杀了2颗球，3颗。小猫不要那么会杀球好吧？哦，走，这个要推，赶时间，要太快。这个地图会推，请走，快点啦！不要卡，不要踩在我头，这边要叠才过，不叠不行，赶快冲，过，然后开始叠，是边要开始叠，好，再一次，冲，赶时间。小美说贴啊，叠，再一个，过，可以踩进。2,000 years. 有人要睡觉啦。我已经快达到48小时不睡觉了。对啊，让人家睡觉。小美也想睡，好累哦，怎么累啊？玩这个游戏，也不急吗？我自己可以跳床啊。玩这个游戏比桌游还累。小心，好，一个过，哈，过，东 push，过，跳，东 push，门，进，我终于看到睡了，可以睡，看到床了。我的床，过关了。各位同学，圣诞快乐啊！圣诞快乐！干！又做了，又平手，不行，我一定要玩这个，玩到分出胜负。
我觉得糟了，我觉得小峰不用睡了。哇，干！ 2个一起死啦！傻笑哎呀，哎呀，你为什么？那个也太大了吧！没有过，哎呀，怎么会这样呢？耶！你为什么没有终于，定这个友谊破坏游戏先玩到这边，下次有机会再玩。有喜欢的就欢迎帮我带走他们，那就大家晚安了，我们下礼拜实况再见喽，拜拜，下次实况见，晚安。